因为我是会希望自己未来是结婚，然后有 baby 的，所以可能全明星运动会后加紧脚步。该不会全明星之后就不闪婚了吧？我会告诉你们的，不会让你们措手不及。全明星四翁子漫惨摔走暴雷，摊牌震惊心，毕竟我的角色是姐姐。那之前的大队机遇到受伤，其实是有，只是我有忍住这样子，因为那时候有滚一圈。臀部。在游泳圈的时候超越过蓝队。那时候刚好可能自己觉得会接到的时候，然后刚好前面的那个落差没有接到，然后我重心往前了，然后我自己其实也吓一跳，就翻了一圈，当下真的非常非常难过，然后一定会。其实那时候有努力一件事情，就是紧抓的棒，怎么滚都不能让它掉。摔到了，可是棒还在手上。那个画面，同为第二棒的黄队郑敬欣拿下当周 MVP， 但是没注意到节目尚未播出，提前爆雷了翁子漫惨摔周。我相信大家都不是故意的啦，对。有，他其实有来跟我讲，我也有跟他说，真的不用担心。我是安慰他，因为我觉得毕竟我的角色是一个姐姐，我也希望大家就是不用。对，没事，就是我。谢谢大家的关心，因为其实，在年纪上面，我算是里面最年长的，经历过了很多制作单位。那我一定要讲的是，我觉得全民运动会的制作人还有制作团队，真的很棒。你就可以看到他们，就是把每一个选手当成自己的孩子一样。然后他们会去关心每个选手，连制作人其实他也是哦，真的我超级敬佩。相对于其他演戏代言唱歌发专辑，那是完全不一样的东西，就是辛苦程度跟身体的负荷度是完全不同的。我现在的训练是每一天完全没有停。现在对啊，就是一样。我觉得参加这个节目更没有时间去。现在是没有真的酸。没有，还好。我现在就专心在这个工作上，觉得我已经要跟运动就是谈恋爱了。因为我是会希望自己未来是结婚，然后有 baby 的，所以可能全明星运动会后加紧脚步。该不会全明星之后就闪婚了吧？没有那么快。不会，我觉得我不会闪婚。会，我如果有对象或是要结婚，我都会跟大家讲，真的。